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目前对于比特币来说是周线级别第三轮次上涨西游当中的沙僧阳线的这个位置。由于沙僧阳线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因此呢，连续2周我们看到比特币在高位51000美金到53000美金这样的一个区间做横盘震荡。那么前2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第一次启动时间是在23年1月走出悟空阳线之后，走8节阳线组，可以看到这个8节阳线组周线级别的8节阳线组走得非常复杂，后面跟了很多干扰性 K 线，但最终呢走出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第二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启动时间是在23年6月走出周线级别悟空阳线之后，后面也跟随了长达4个月的干扰性 K 线组，这组干扰性 K 线走完之后，直到23年10月份我们才看到第二轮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悟空阳线重新复活，在比特币月这个关键时间节点复活之后，上面走8节阳线，突破了周线级别144均线、169均线。同时呢，我们也看到了沙僧阳线的震荡 K 线和唐僧阳线。那么第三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启动时间是在23年12月份走悟空阳线之后，后面跟随了7周持续的震荡，其中有一个假的突破是比特币在通过美国 ETF 之后出现了一个插针式的上涨，然后迅速被打压回来。打压回来的原因呢是消息落地之后利好变利空，所以呢这里面有一个日线级别上涨和假的上涨和跌破的行为。这个缠绕完成之后，我们看到比特币开始发力，到达现在的高点53000美金，但周线级别上目前处在第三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沙僧阳线的位置。沙僧阳线呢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因此呢在53000美金到达之后，持续出现了2周的横盘震荡。在这里面我们也看到了美股不断创出新高， A 股出现反弹，但是比特币走出了它自己独立的走势，在这个位置上持续的震荡。同时呢，今天有一些略微的下跌的原因呢，我们看到是由于到达了焦点位，这个焦点位呢是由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在焦点位形成了焦点这个有一定的黑洞的作用，因此呢把价格打压了下来。但上周的行情我们同时看到了 BNB 和以太坊在比特币震荡过程当中引领大多数山寨出现了疯狂的板块轮动的同时，我们也看到了以太坊对标比特币， BNB 对标比特币出现了激烈的反弹行情。我们看到以太坊和比特币的走势已经站上了 0.06 这个关键性的点位，这个点位呢是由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构成的一条压力线，这个位置同时也是近焦点的这个区域。在第一轮次周线级别悟空阳线出现之后，这个悟空阳线被斩杀掉了。那第二轮次周线级别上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位置上对于以太坊和比特币的交易对走出了悟空阳线、8节阳线、沙僧阳线，最终站上了波谷连线构成了一个压力位。这意味着以太坊的领涨行情已经开启，再往上走是周线级别以太坊对标比特币的唐僧阳线。同时呢，我们也看到了以太坊在今天再次冲高，冲过了3000美金附近。那么通过以太坊目前的结构来看，在日线级别上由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上涨三角正在形成，同时呢目前正在接近焦点位。我们知道焦点位这里是有一个黑洞效应的，如果以太坊能够到达3300美金的一个前面行情当中筹码密集区构成的一个压力位的话，那么目前形成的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当中的唐僧阳线将会在本周有更大概率出现。根据 K 线西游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容易出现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的调整。所以呢，以太坊虽然有冲高的可能性，但是目前来看上方的利润很单薄所以呢尽量耐心等待冲高3300美金回落，完成日线级别调整或者是4小时级别调整之后再逐渐进场。同时呢，我们也看到BNB 相对于比特币的这个节奏，在50均线、10均线上已经上穿了144均线、169均线，在最近的日线级别上，我们也看到了正在突破200日均线，目前已经站上了200日均线，这是一个非常明显的多头信号。那 BNB 的上涨呢有多重原因首先呢是币安在最近几周不断的进行 IEO然后美国的宣判也下来了
赔了40几亿美金，然后币安官方有可能正是在美利坚共和国这个国家去被这个美国认可，因此呢，BNB 有着充足的平台币方面的上涨动力。在周线级别上，我们也看到了 BNB 相对于USDT 经历了长达从2020年到现在长达3年的震荡整理完成之后，成功修复了690美金高点到220美金低点的这样的一个巨幅的波动的空间。修复完成之后，目前成功处在一个上涨阶段。上涨阶段过程当中，我们也看到了上方存在4次的等位置波峰。根据江恩的等位置波峰法则这个等位置波峰4次成功出现之后，容易不断创出新高。因此呢，BNB 是目前平台币方面有非常大的上涨潜力的。那与此同时呢，DeFi 板块 UNI 在最近出现了急速上涨。那在上周末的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一个翻倍的走势，从5.5美金上涨到12.859美金这样的一个高点。成功上涨之后，在日线级别上，我们观察到目前2月23日的这根阳线是一个非常清晰的一个多头信号，是一个悟空阳线。但由于上涨过于快速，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上涨过程几乎是由一轮小时线级别上涨稀有引发的，因此呢调整也非常凶狠。目前呢从高点12.859美金到低点，我们看到最大的调整幅度达到今日的20%，100%上涨之后调整幅度20%，这里不多。但是呢我们认为小时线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在9.8美金附近将会为 UNI 提供更多的支撑，同时也认为对 UNI 这种有重大利好的，同时也是内含资金体量在DeFi板块最重要的一个币种来说，我们认为它走出悟空阳线之后，上方空间已经被打开。同时我们也可以看到前面行情当中它的下跌过程，从24美金跌到低点3.3美金这样的一个过程，是一个下跌的收敛三角形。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还没有明显看到一个上涨的收敛三角形出现。那最终呢，我们认为行情会出现非常多类似的对称性的结构。那么下跌的收敛三角形最终演化出一个横盘收敛三角形之后，它的上涨过程我们认为应该也会走出这样的一个上涨三角形，进行一系列的突破。同时呢，在周线级别上也可以看到，上周走出悟空阳线之后，空间被打开之后是有机会走到20美金附近，完成它的周线级别上涨吸油的。同时在年底的时候去年年底的时候，我一再强调 UNI 作为市场资金体量最大的去中心化平台币来说，是有非常高概率从底部涨20倍的所以呢，我们给出 UNI 的目标点位是100美金以上。那么上周重点币种呢也有 WLD 通过周线级别来看， WLD 走出周线级别悟空阳线和8阶阳线之后，上方正在酝酿并且逐渐显现出水面的是周线级别的沙僧阳线。但在上周行情当中，我们也给出了对于日线级别的 WLD 来说一定要小心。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行情当中走出日线级别上涨吸油之后，做了4小时级别的调整。那么目前是它第2轮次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的一个悟空阳线，上方虽然有8阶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的一个预期，但是日线级别涨幅过快之后，目前在小日线级别它是一个横向的整理过程。那么这个结构呢，往往是对应着横有多长，纵有多高，所以呢，在近焦点附近，如果一旦回落到小线级别11440均线8美金附近这个位置之后是一个多头方向上横盘节奏过程当中的一个小日线级别的黄金位因此呢，这个位置上11440均线8美金附近是一个重点可以布局和考虑进场的一个机会耐心等待它上方。我们看到上方出现了一个平头哥，这个平头的一个波峰是有比较大的压力的，所以呢，如果出现8美金的机会是可以进行进场布局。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